6月24日，奥克兰 Avondale 突发一起紧急事件，一名男子涉嫌携带仿真枪在街头游荡，导致附近一所小学紧急封锁。警方随后迅速出动，并将其逮捕。新西兰警方发言人表示，周三下午2点左右，警方接到紧急报警称，一名男子正持有枪支在 Avondale 地区的 Great North Road 附近活动。警方随即全副武装赶往现场。不久后，警方在St. George's Road 附近成功拦截并逮捕了一名23岁的年轻男子。警方证实，该男子将因非法携带仿真枪支而面临法律起诉。受该事件影响，附近的 Avondale Primary School 小学启动了全校紧急封锁程序。警方借此再次提醒公众，在公共场所携带、挥舞任何极易引发公众恐慌的仿真枪、玩具枪或水弹枪，均属于严重违法行为。警方将一律视作真枪现案，采取高规格武装战术手段进行处置。